看看新闻网。平底锅、炒菜铲、高度直到大腿的迷你乒乓球桌，这场球赛难度实在是高呢。7月26号，香港性感女神周秀娜现身上海，和小伙伴来了一场别开生面的乒乓球赛。漂亮。虽然平时也常常练球，但是面对这样特别的工具，女神不认输都不行呢。